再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米，这是立先生今天的特别来宾。你知道选举吗？然后今天我们想拍的主题呢是男友帮我化妆，因为上次在情侣装的主题中，就是还蛮多人留言，希望可以我们可以一起拍这个主题，所以我今天就是慎重的邀请他来我的影片中，就是你为什么一直比赞啦，烦呢。那今天的主题呢？我刚刚讲过了。今天呢，因为我们想说，等一下，今天我们因为想说，如果时间没有限制的话，就太没有压力了，所以我们决定来一个限时化妆，然后我们想要直接挑战10分钟，好吧？十分钟好，我们直接挑战十分钟来上妆，然后我会按码表计时，然后中间的步骤呢，就是使用产品，我会稍稍的小小提示他，因为我怕时间真的拖太久，大家会转台。我现在桌上呢，就是摆满了彩妆品，就是今天会化妆的，然后我等一下会偷偷的提示他有什么步骤，但是他会自己选择他想要使用的产品。然后我现在计时10分钟，开始。好，现在好。第一个步骤你要做什么？想隔离，防晒，你要擦防晒，好，防晒在哪边？这边，我可以站起来吗？可以啊，你站起来，你人不见了。这边有很多个，你可以选一个。好，我拿在手上给大家看好了。那我挑这边是底妆，好。对。你要哪一个？这个。已经过了30秒了。是笑？没有啊。哎呦，我要什么？你放下，你干嘛啦？用手啊，或是用器具都可以。没有。啊？不要，这个不要跳。这个有。你不要问我。啊，好。弄快一点好不好？好。这是防晒的秘诀。你如果只用一只手指头，你应该会磨到10分钟。Oh. 你要不要加速？好。我感觉。你可不可以戴那个啊？我感觉出来你现在。你可不可以戴那个啊？好，我把它把塞耳后戴好。不要，你去戴那个啊，那个。这样子好不好？这样有吗？差不多，那个已经过了1分半。粉底，不是粉底，是那个。你要用什么？四底乳是不是？四底乳，这个就是四底乳嘞。不是那个啦，那个隔离。隔离就这就是啦。妆前乳嘞，妆前乳。你去擦这个就可以了，你要不要进入粉底？不要啊，妆前乳。这个就是妆前乳了。那跟是不是防晒吗？防晒也有防晒系数，你刚刚没有擦防晒。哦，那我要粉底。好。气垫比较快。好，我们气垫不用，那不用拿，你这边不用拿时间了。怎么开？好，你今天选的是兰蔻的气垫粉饼。不要换一个。为什么不要兰蔻？好，你换了一个 ZA 的，你拿高一点给大家看一下，换了一个 ZA 的气垫粉饼。好好，姿势好像很专业。真的假的？你都知道。你怎么知道太粗，塞不进去？好，我帮你开。啊，这不好弄。你不是说化妆看起来很简单吗？过来一点，不要浪费时间，不要跟我讲话。你可以跟他们聊天。好棒！你有没有小力一点啊？好的。你是平常对我有什么仇恨要在气垫粉饼上发泄呢？你可不可以戴头套？好，我辅助你这样。你戴头套好不好？其实我看不太到，现在镜头距离我有点远。哎，你好像蛮专业的。转过来啊！你可以小力一点吗？我觉得有点痛。因为我这边刚刚有用吗？我这边刚刚没用到。嗯哼。嗯。对啊。过了，你剩6分40秒。真的假的？嗯。你要戳到眼睛里面啦。要不要加速了？要，好，是这样。好，粉底上完了，是不是？对。然后嘞，那包装都不拆，是不是要浪费时间？我没有啊。粉底上完。再来，你要什么？粉底上完。你要上眉毛了吗？为什么是眉毛？你要遮瑕。遮瑕在哪里？遮瑕在这边。这边有两只。不要这个。这个。这个。好。
你不要这个啊，我要最快的那种。没有，修修笔那个就已经很快了。有没有笔？有没有笔啊？这个，刚刚头断掉了。然后那个、啊。这个。啊。我会沾到衣服啊。不会。对。这里。啊。这里。我不能笑，对不对？可以笑。请问修这个的意思是？因为那黑黑的。哦。那黑黑的不是修一修啊？好，那个，那个，怎么湿湿的？这个都没干呢。没有啊。哦，我是不是沾太多了？你可不可以过来？你一直变换，你那位置就跑掉，这样浪费我时间。好，我不要。比起来，你先。嗯哼。你现在很紧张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你10分钟不够，你剩下5分钟。好，我加快。好。哇，重的好像有点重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这是哪一家的、啊？是哪一家的、啊？你涂太多了吧？真的假的？嗯。好，先这样。我这样。我觉得我现在脸。眉毛，眉毛，眉毛。好，眉笔在这边。这边有眉笔。这个，这个是。这里有。不是。眉笔。眉笔在哪里啊？这三支都是眉笔。哪里？这三支台湾眉笔。哎、欸，什么是刷子？哎、欸。帮你知道。好。哎，笔哎，笔在这啊，在这，在这，嗯，没有，要转，哦，嗯，好的，哎，这是眉毛吗？这是眉毛，嗯，好痛，啊，你力道有点大哎，可是它没有东西出来啊，怎么可能？我转正面一点给大家，你有办法画吗？尽量尽量，大家看得到吗？完了完了，10分钟不够，就过去了。好，我第一次看到有人眉毛是逆着画的、欸，你也是奇才啊！哦，等一下，你不要去动啊！好，我没有动。爽塞，歪掉，这可以修吗？哎、欸，可以修哎、欸，好，这样。其实你的动作还蛮专业的、欸，真的假的？嗯，就是有彩妆师的架势。只是画起来是怎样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你为什么画好像抹掉？你这个不好上色哎、欸，是哪一牌子？我们每天都用这个，你确定是产品有问题吗？差不多了，哎，差不多再补一下。哎、欸，这补一下可以笑。哎、欸，这补一下。你不要一直拿眼线液想要涂我的眉毛好不好？这再补一下。你这很粗暴哎、欸！好好好，然后再来还是什么？眼睛，嗯哼，眼睛，睫毛夹，啊，对，眼影，好，眼影在这边。用哪个比较快啊？好，先用这个，打个底。好，打个底。打个底。哎、欸，这是亮的、欸。随便你要用哪一个。这可以打底吧？对不对？随便你想要怎么做都可以。为什么是他？为什么？你一起来，我赶时间的。对，我会笑场。你左手有抹吗？有啦。你右手有抹吗？有啊。闭起来，你不要浪费我时间。好，我不要浪费时间。一次 OK。真的假的啦？真的、啊。再来。你剩下。这要擦吗？你有卫生纸啊？没有卫生纸、啊，没关系。直接。好。好，用这个金色的。哎、欸。你要用我的编织眼影哦、喔，你可以温柔一点吗？我是打不开。我很怕它的纹路被你摸掉。看你多，来，闭起来，整个。好。完了，我好像涂太多了。没关系，你尽情的挥洒，已经画完是不是？还有。还要？你确定？你剩下2分钟哦。可以，弄，就。这是什么新式的上妆方式啊？休息。你这是画渐层吗？我发现你有由浅用到深呢。那个，再来是眼睫毛，睫毛夹。哦，我最怕来了。等一下，你不要那么急，等一下。好了，眼睛张开一点点。你不要那么急，我好。哎、欸，我们答对了。你不要那么急啦。对，好，这样，这样，闭起来，好。嗯。不要。不要。这样有吗？有，好，没有夹到肉。好，这边。哎呀，我太快，等一下。这样没夹到肉，对不对？没有。用力了。嗯。好，来，那个嘞，刷子嘞。睫毛刷。对。不是睫毛刷，睫毛膏。他怎么跟你一起无伦次？这好用吗？这好用吗？
怎么用？就撬吗？我想要炸开那种。你尝尝好。哦。对对。戳到我眼睛了了。哦。对对对，你要笑啊！等一下，太痛了啦。然后，你就过去。有了，有炸开了。真的哈、哦，厉害哈、哦连你花都可以炸开。好，没有没有，一点点，我现在没时间。我觉得我到的时候，我觉得我眼睛我很多黑掉。我应该要帮你准备，会那个、哦。怎么不会不会？你怎么越来越炸？好啊，你要先画别的部分。好、啊，你没有给我擦的啊，那怎么办？那我现在是什么？没关系。那个眼线，眼线。嗯，眼线在这边。眼线，我刚好拿一个那个。你要什么？看一下，这是什么牌子？这是 Clio， 我要用 Clio 的。Clio 的在这里。好，来。为什么你要用 Clio？ 不知道，因为听到你蛮厉害。你说这个名字看起来很厉害，你只画眼尾啊？哦，对啊，画的。没有啊，我只是说你会。哎、欸，怎样？打扰到我。对不起。哇，怎么又一张？哇，好深啊你。哎、欸，你今天打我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你不要笑啦、啊，你就笑。我不笑，我不笑，我不笑，严肃。我跟你讲，你真是浪费到我时间。好，我给你。给你多一点时间，现在42分。等一下，我、哦、完了，我这个眼线败笔了，怎么办？没关系啊，我不应该用眼线的。那你要用什么？我不应该用眼线的啦。我觉得我现在长得是不是有点恐怖啊？我有点看不清楚。我可以转化吗？还有什么？再来还有什么？腮红，腮红，腮红，这边，这边。我可以不要限时十分钟吗？我觉得这样会让我有点赶的，我就是要十分钟看你可以发挥到什么程度。哦，你今天用了腮红霜，很聪明哦，这动作比较快。真的？嗯。有，里面透出来，有。透出来什么了？再来是那个定妆，定妆。哎，我是不是还没定妆？其实应该先定妆才上腮红。那我再定啊，现在在哪里？定妆哦，定妆的，定妆蜜粉在那边。哎，怎么会这样？这个、弄这个这个，这样怎么弄？嗯，这样。你在做菜哦？不能弄，这样。有了，这样就有了。好。哎、欸，怎么那么难刷开？还是本来就不能？嗯。我是不是挡到这样挡到？没关系啦。完了，漂亮吗？不好看，我眼线是败，不然眼影。其实我眼睛现在觉得有睫毛膏跑眼睛卡卡的。真的假的？嗯。还有吗？还有什么？看一下，应该差不多了吧。唇膏。唇膏对，唇膏啊。这边啊，这边。唇膏，不要浪费大家时间了。有唇膏，有唇膏，对。嗯，裂。啊，裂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唇膏吗？我不要，我唇膏，唇膏不要剪掉。唇膏，这是哪一款？唇膏 ，Integrate。哈哈哈哈哈！难怪，难怪，咬唇，咬唇，咬唇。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我吃到唇膏了。屁呀、啊！你这样好亮，也给我一个洞，好不好亮？啊，好，就是这样啊。哈哈哈哈哈！你可不可以认真一点？啊哈哈哈哈哈！有六撇你转过来一下。好的。好的。你这样挡住镜头。哦，我挡住镜头。嗯。好的。嗯。哎、欸，其实我这样真的不符合人体工学，这样真的完全不好画。我说真的。嗯。咬唇妆的。嗯。主要张开一点点好不好？你不张开，我怎么画咬唇妆啊？哈哈哈！太好笑了。好的吧，明明明明明，嗯，对。嗯。好，差不多了。完妆了吗？嗯、差不多你的作品就是这样吗？其实应该不是这样的，这是十分钟，你这浪费太多时间。好，你看一下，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。多少张哦？我看一下。你拿镜子啊！我明天画的还不错。啊好。我跟你讲，败笔就是眼线。我生平画完妆最丑的时候就是现在。真的假的？给你们看一下。你这是画鬼吗？这个眼线，然后其实底妆还不错哎，你看你有打出透亮的光泽，但是眉毛也勉强可以，但是
等一下，我就说是眼线的嘛。眼线真的很漂亮哎。好了，嘴唇也可以。所以你觉得最难的地方是什么？就是时间太短。你坐起来一点。时间太短。太短，而且你又没有给我清洁工具。好啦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准备周到。对啊，你看我这样。那你觉得你平常看我这样化妆，然后你自己实际化起来？没有，你化觉得超过十分钟。不是啦，我的哎、欸，我挑战过三分钟哎、欸。是三分钟还是五分钟？你那个哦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你觉得平常看我化妆，然后现在化起来，是不是跟你想象中不一样？你有没有觉得女生很厉害？还 OK 啊，就是。但我觉得眼影画的还不错。你确定？是因为我，你这是会沾到其他的。你应该，我跟你讲，你刚刚应该是先用大拇指，然后再用食指，再用中指。不是，你没给我清，我还是抹到你其他，因为你是转过去、哦，我还是会抹到。还好啦，我觉得底妆还不错。底妆还十八分钟还会结束？好，你觉得时间太长是不是？好啊，那希望你们会喜欢这次的影片。那如果你们下次想要看我们拍其他什么主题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。然后记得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帮我按个喜欢。然后别忘了帮我订阅我的频道，点这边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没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米。哦，不是厚厚。拜托你学，你敢学吗？我刚刚已经录进去了。